波登湖是德国、瑞士、奥地利三个国家的边界湖，面积539平方公里，湖水最深处达250公尺，是标准的冰石湖。环湖一周著名的城市有 Lindau、Konstanz、Miesburg、Friedrich， 皆是著名的度假胜地。宁可搭乘渡轮徜徉于山水之中，欣赏阿尔卑斯的湖光山色。